Now I need someone to breathe me back to life. Блядь, я закричу. Got a feeling that I'm going. Now I need someone to breathe me back to life. Блядь, я закричу. Got a feeling that I'm going. 你要盖我送的项链，挂我的照片，喜爱我永不变。我要为你写下我的爱情的书签。Now I need someone to breathe me back to life. Блядь, я закричу. Got a feeling that I'm going.别墅里面唱 K， 水池里面银龙鱼。我送阿硕茶去，他研磨下笔，直接给我死。怎么转身又是一阵心痛，只好攥紧双手，任泪河流。大家好，我今天是傻瓜。习惯了整夜不睡，再不起那个香味，烧烤在我的后背。自己的练成排队，镜子前的小妹妹。But I know that I'll make it out alive if I quit calling you my lover. Move on, you watch me beat till I can't breathe. 家人们带狗子来消费了，这小粉物真得劲啊！该说不说，俺家大黄狗洗澡还是很配合的。翠花都瘦了，要好好吃饭啊！好了，1秒钟变美狗，花了我100元子。老板说周年庆能抽奖1次，还有这好事儿，抽！傻狗选一个吧，哈哈哈，吓一跳，希望不是谢谢惠顾啊。放弃，没有空奖呀，1等奖。哎，我去，你出门踩狗屎了？你说这咋好意思啊？要不再送点狗粮？嘿嘿。哎呦，你看多好玩！哎呀，真挺好啊。嗨，那怎么可能？我早就给你准备了网易严选3笔牛肉狗粮了，这满满的牛肉炖鲜鸡，一口牛肉一口鸡，轻松拿捏挑食小狗，而且大促价格也很优惠，狗子随便吃也不心疼。来，我给你倒这个桶里边吃。你慢慢吃吧，我去睡个午觉，困死了。哎呀，你这狗干嘛的？嘿，嘿，偷吃啊！害臊不害臊啊？我真服了你个老六了啊！你少来，我又不是狗，不行，我得把它换个地方放。
最近这2天天气真热，狗子都不好好吃饭了。瞧瞧这泪痕，都上火了。李师，我给他买了一个泳池，凉快凉快。走，跟我去放水吧，游起来呀 ！Go go， 出发喽！还得一会儿才能放满呢。走，回屋吃点东西，一会儿才有力气游泳啊。你最近上火，今天吃这个艾肯拿鸭肉梨狗粮吧。艾肯拿是40年的宠物营养膳食专家了，这款鸭肉梨对你们爱上火的狗狗简直就是量身打造。法国鸭肉和鸭肝的单一配方，低敏好吸收，再搭配上清梨和双酶，狗子泪很浅了，看着都清醒了很多。狗子爱吃，还吃出健康。又躺到了，刚吃完呢你，这么懒的吗？赶紧游起来呀，走！I gotta keep my hitters round me, cause I don't know if they wanna try me. I'm sticking and moving like TBE. I ain't trying to get put up on IG. I got the Henny and the weed. If they want smoke, I'm the one you gotta see. I see through what you're saying, dude, and them boys there, they ratting for the cheese. Informed, we coming, we moving, we do it all, we ball. 翠花又来大姨妈了，可怕的是还遇到了掉毛季。唉，没办法，又是照顾狗子的一天。好了，现在我要去给你做姨妈赞喽。等会就能喝到鸡汤了，现在跟我去收拾房间吧。狗子换毛季，家里都是狗毛，憋得我巨难受啊！关键它还来姨妈，没办法总洗澡，家里有好大的异味啊！还好我家有这台米家宠物空气净化器。小爱同学，打开空气净化器。好的。它有独特的3种宠味配方，先吸附后分解，有效驱除宠物口腔、汗液、排泄物等常见6大异味。创新技能风道有超强劲风量。能够快速吸附各种毛毛飞尘，而且能做到双重消杀空气中的细菌病毒。最喜欢它这个可以水洗的睫毛仓，可以直接整仓水洗，就很方便，而且集中清扫，还能减少污染物掉落。走吧，我们去喝鸡汤喽。改变，穿越时间，相去一生。这里没有人叫你老弟，因为都叫你小学生。我想问问你有什么实力，他能顶你一 face ID？ 你说你就是野猪风雨，却没有那双小眼睛。这里没有人叫你老弟，因为都叫你小学生。我想问问你有什么实力，他能顶你一 face ID？ 你说你就是野猪风雨，却没有那双小眼睛。爱不是药，来到新区房，刺激。
马超，马超。马超，马超，马超。小狗长婚鞋后续来了。好的，看着新娘，漂不漂亮？漂亮。摸到了。But I've been forgotten, now, Joe. I've been married a long time ago. Where did you come from? Where did you go? Where did you come from, Cotton Eye Joe?马超，马超，马超。Tonight the music seems so loud. I wish that we could lose this crowd. Maybe.马超，马超，马超。无锡的26度，成都小雨23到31度，重庆市28到38度。他的眼光，他的眼光，好似星星發光，睇見夜上海，夜上海，你是個不夜城。花飞机，车声响。别的狗有了专属脚车，你当然也会有。买来了，当当当，送你的，怎么样？这个颜色可爱吧？走，带你去兜风啊！好啦，别玩了，上来吃点东西吧。你看，我给你带了麦麸迪高端线的 Buff 天然狗粮，它里面富含了75%的肉骨内脏，营养均衡，狗狗不挑食，活力草本植萃配方，32%粗蛋白，14%粗脂肪，营养价值更高，而且现在有双11活动，下单价格更香哦。No， 快尝尝吧。一会儿吃完带你去游乐园耍，怎么样？
怎么转身又是一阵心痛，只好攥紧双手，任泪流。喵喵喵喵喵，喵喵喵喵喵，喵喵喵喵喵，喵喵喵喵喵喵。哦，马蒂斯库达，萨欧巴兰巴兰德纳，巴蒂纳达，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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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马超，马超。流星街里还传来八阳之声啊！别爆出了吗？男人的小手。Love you, all I do. Need you, no matter what I do. All I think. 嘟滴嘟滴当当，嘟滴嘟滴当，嘟滴嘟滴当当，嘟滴嘟滴当，嘟滴嘟滴当当，嘟滴嘟滴当。狗子今天去哪吃？自己选吧。KTV 走。Let's go. 看到狗头上有个黑东西，我以为是皮虫啥的嘞。咦，原来是你，小螃蟹，笑死了！你看看，小螃蟹啊，哎。
牛会哞，马会叫，牛马会收到。说归说，闹归闹，天天不迟到。玩归玩，笑归笑，全勤必拿到。不管桃花好不好，有钱花最重要。咖啡土，心里土，工资2500，一睁眼儿一闭眼儿就忙忙碌碌。老板，你先给我来盘糖醋排骨。